中国对非洲合作始终秉持真实清诚的理念和正确义理观，出发点始终是中非双方人民的根本利益，主线底色始终是真诚平等、互利共赢、公道正义、开放包容。我们致力于以中国发展带动非洲发展，以中国式现代化促进非洲现代化。我们发展中非关系没有私心杂念，只有真情厚谊，从不搞你输我赢的零和游戏，只有脚踏实地的真抓实干，从不开口惠无实的空头支票，只有以诚相待、言出必行的举措成果。我们始终坚持从非洲人民的福祉和需求出发，尊重非洲，平等相待，从不强加于人，更不会谋取私利。支持非洲发展是国际社会的共同责任。作为全球南方的天然成员，中国从不追求赢得全球南方，而是致力于支持包括非洲等全球南方伙伴真正实现发展振兴。中国也不在非洲搞地缘政治博弈，而是乐见各国共同为非洲的发展做出实质的贡献。我们欢迎其他国家像中国一样加大对非洲的重视投入，以开放的心态看待中非关系和合作。我们也愿意在尊重非方意愿的基础上开展三方合作、多方合作。中国愿同国际社会携手共促非洲的发展繁荣，共同造福非洲人民。